里是天涯，看那烈焰芳华，不过是半夏。风吹雨打，无边落梦萧萧地下。骑鲁马，河马，兔马，咚咚。今天带大家看一下这款4轮轻混车。这款箱体容量5方，搭载490品牌发动机，采用加重轮边桥，防滑加宽轮胎，适用于中型大型养殖场，单人可完成轻混工作。